分之 d 负的2分之 d 负的2分之1。其实比较容易的记的方式就是说，一次项的系数的一半编号，这是一半了，2分之 d 是一半，然后加负号，那就编号。所以加这个减，这个减就这样加。所以我们背公式的时候会把它记成说，圆心就等于一次项系数的一半编号。那半径呢？半径 r 会等于 d 平方加 e 平方减掉 4f i 根号除以几？除以2，那就是前面乘以多少？2分之1的意思。所以从这个地方，我们从一般式里面，我知道说，我们早上有讲到说，你可以直接用配方法配出来圆心跟半径。那你可以直接带这两个公式，那一般两个都可以做了哈。有时候如果你不想花太多时间去做配方的话，那这些公式可以写出圆心跟半径。那另外一个，从这个地方我们发现说，我们从圆的定义里面知道说，圆的定义实际上是从固定一个定点，那个定点叫做圆心，还有一个固定的长度，那个固定长度叫做半径。在平面上面所有的点到这个圆心的距离，到这个固定点的距离，如果刚刚的距离都一样的话，那所形成这个点的坐标，我们就叫所形成这个点的图形，我们就叫做圆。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发现，这个是半径，那半径里面这2分之1是一个常数，括号根号里面数是 d 平方加 e 平方减掉 4f，d、e、f 这些都是一个未知数。那在这边我们知道说，圆的一般式也是写成2元2次的方程式，可是它有时候可能不一定是一个圆的方程式。哪一种情况呢？圆心或者是半径。当这个半径这是一个开根号的数，当我根号里面的数，假设我们用判别式，好，这个判别式呢，我们用大写的 D 来表示，把它看成根号里面的数 d 平方加上 e 平方减掉 4f， 我们把它当做判别式。为什么要把这个当做判别式呢？因为半径它是带有根号的数，根号里面的数它必须满足的条件是一定要大于等于0。大于0的话，这个根号就有值嘛。可是等于0的话，根号里面数等于多少？0。如果我的半径等于0，可不可以叫做一个圆？就不行了，因为我所有的点都跟原点一样嘛，都跟圆心一样，所以所形成的图形它只是代表一个点，那个点就是叫做圆心。那如果是大于0的话，那我就有半径嘛，有半径有圆心，那就代表是一个圆。那还有一种情况，万一根号里面的数是小于0呢？有没有可能说点到点距离会负的？不可能，所以这种图形会不存在。因此，我们把根号里面的数呢当做判别式的话，我们会有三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 ，d 是大于0的；第二种情况 ，d 是等于0的；第三种情况 ，d 是怎样？小于0。总共有这3种情况。d 如果大于0，代表这个图形是一个圆。那既然是一个圆的话，我一定会有我所谓的圆心。我们讲圆心的话，就可以写成负的2分之 d， 负的2分之1，负的2分之 d， 负的2分之1。那我的半径呢 ？r 就等于2分之1根号 d 平方加上 e 平方减到多少？4f。所以这是我们所提到的。判别式如果大于0的话，代表一个圆，圆心、半径都有了。那如果等于0的话呢？它代表只剩下一个点而已。那请问你这个点是谁？只剩下圆心，因为半径没有了哈，就只剩下一个圆心，那就剩下负的2分之 d， 负的2分之1是一个点。那如果小于0呢？半径有没有可能小于0？不可能，所以代表呢，我们讲。没有图形，因为第一种图形是一个，第二种图形是一个点，第三个没有图形，也就是呢，实际上这种情况不被允许存在的，这样了解意思吧？所以从圆一般式里面，我可以推出说，透过那个配方法，我可以推出说这个圆的圆心跟半径。可是如果我在圆的一般式里面有未知数的话，你要让它形成一个圆的话，那我的先决条件是我的判别式要大于它形成一个圆。那如果它是一个点的话呢，那我的判别式等于0。那如果没有图形出现的话，我的判别式会怎样？小于0。这3种，好，我把它补充一下哈。那等一下我们再来看第